今天的节目开始之前，请大家先点赞关注，因为我的节目普遍尺度比较大，很多内容被强制下架后，仅粉丝才能观看，所以请一定先关注我，谢谢。最近国内有件事儿闹得特别凶，像美的、海尔、小米、奥克斯这些家电巨头全都宣布要推动空调领域的铝带铜，还一起呼吁大家别恶意攻击，要科学宣传铝热换气空调的特点。可这消息一出来，争议立马就跟着来了。咱们都知道，以前不管是空调、电冰箱还是小到电磁炉这种小家电，好东西基本上都是用铜材料、铜管做的。这一点不光咱们居家过日子的老百姓心里门清，就连收破烂的小贩都一清二楚。你看那些收废品的师傅，拆机的时候拆出铜来就高兴，要是拆出来的是铝，基本这单就等于白忙活了。说实在的，铜绝对是空调最主要、最核心的原材料。一台空调大概20%的重量都来自铜，就凭着导热性好、耐腐蚀性强这些优势，铜材常被用来做空调核心部件冷凝器和蒸发器的铜管。可要是把铜换成铝，空调的寿命一般就只有8到10年。除此之外，铝和铜这两种材料焊接也是个世界性的难题，它们的热胀系数不一样，很容易导致泄漏，进而缩短空调的寿命。所以这么多年来，铜管一直都是空调行业的黄金标准。要是铝真的又优质又耐用，那往前推上百年早就被广泛使用了。另外从价格上来说，铜也比铝贵得多，所以这些年也有不少厂家偷偷用铝材料代替铜。可消费者一旦发现，潜意识里就会觉得这是厂家在偷工减料。但现在不一样了，国内一众空调大厂都抱团推进铝带铜，尤其是那个空调铝强化应用工作组，自律公约的成员单位都增加到19家了。这里面除了格力缺席，还联合发声说，在没有100%把握之前，格力空调不会搞铝带铜。几乎市面上所有主流品牌都在猛推铝带铜相关标准的落地。你想啊，要是只有1、2家企业这么做也就罢了，可几乎所有做空调的大厂都在推，哪怕是口头拒绝的格力，其实也参与了那个空调铝强化应用工作组。这么一看，这事儿几乎已经板上钉钉，想回到以前全用铜的时代基本不可能了。那问题就来了，为啥会出现这种情况呢？从某种意义上讲，空调大厂这种集体抱团搞铝带铜的动作，其实是被人工智能逼出来的。前段时间高盛发布了一篇研报，里面把铜比作人工智能时代的新石油，还构建了一个从人工智能到电网再到国防的三角框架，说人工智能的发展依赖数据中心的算力，而数据中心又需要海量且稳定的电力，电力传输的稳定性又直接关系到国防设施的运行，这其中最关键的一环就是数据中心的搭建。而人工智能时代的数据中心，那绝对是个耗铜大户。一座大型人工智能数据中心包括4大模块，分别是算力、电力配电、网络传输和散热冷却。而铜材出色的导电性、导热性和耐腐蚀性，刚好完美满足了数据中心在算力、供电、信号传输以及散热方面的需求。比如说电缆、变压器、服务器这些电气连接设备，还有冷却系统里的水冷换热器和制冷机组等等，都要耗费大量的铜。行业里估算，每建设1兆瓦的数据中心容量，大概需要消耗27到33吨铜，这远高于传统数据中心的10到12吨。预计从2026年到2030年，全球数据中心的用铜量会从59.4万吨攀升到140万吨，年度复合增长率能达到 23.2%。除了人工智能数据中心，人形机器人和人工智能芯片产业对铜的需求也在日益增加。根据高工研究院的测算，到2030年，全球人形机器人产业对铜材的年需求量大概能达到38到42万吨。还有些极端的观点认为，全产业链的需求可能会达到81万吨。而对于正处在经济转型期的中国来说，人工智能服务器、机器人、芯片、新能源车这些关键领域全都离不开铜，这也让铜的战略地位不断被拔高。有统计显示，中国消耗了全球 58% 的精炼铜，位居世界第一，可偏偏中国又缺铜。本土的铜矿储量只占全球的 5%，94% 的铜都需要从智利、刚果金、秘鲁这些铜矿大国进口。
更不巧的是，今年印尼的格拉斯伯格铜矿和智利的埃尔特尼恩特铜矿又因为自然灾害和安全事故出现了减产，这就让铜的供给更是雪上加霜。从年初到现在，伦敦金属交易所的铜现货价格累计上涨了 36%， 大概率会创下2009年以来的最大涨幅。目前大概在每吨11600美元左右徘徊，这对于站在全球人工智能产业博弈关键点上的中国来说，处境十分难受。但铜价上涨还有一个更大的因素，可能就是人工智能产业的另一位大玩家美国的金融操作。他们人为的囤铜行为又给铜价的暴涨添了一把大火。2025年年初，特朗普启动了232调查，还放风说要对进口铜矿加税，最高能到 50%。 结果到了7月30号，白宫宣布的铜关税细节和之前的说法落差很大，其实只对铜产品征税。而就在这对铜矿征税放空枪的2个多月里，美国的资本和贸易商闻风而动，把原本准备运往亚洲的40万吨铜全都改道了，就像战时运送黄金一样，源源不断地输入到美国。目前美国纽约商品交易所囤积的铜占到了全球交易所库存的 61% 左右，相比2025年年初大幅增加了40个百分点，这几乎把市场上的流动性都抽干了。可美国并不是一个铜消费大国，它的精炼铜产量只占全球不到 7%。 国际能源署预计，按照当前美国的囤铜逻辑，铜价上涨的趋势会持续到2026年，即便之后铜的产量提高了，到2035年，铜的供应依然会短缺大约 30%。 华新期货等机构认为，美国囤铜有战略锁定的意思，这也是全球铜供应体系变得极其脆弱的主要原因。铜作为一种新的战略命脉资源，它的需求已经被超算中心、人工智能芯片、新能源车这些领域系统性的重构了，而中美两国早就已经在这3大领域竞争得如火如荼。美国囤铜到底是为了在期货市场短期套利，还是有意要打压中国人工智能基建的步伐？也许这2种目的都有，不知道是巧合还是提前有了反应。2025年3月，中国工信部等10个部门联合印发了《铝产业高质量发展实施方案（2025至2027）》，文件里明确把以铝代铜列为扩大铝消费的重点方向，推动铝在电力、家电等领域的规模化应用。从这儿就能看出来，相比铜来说，中国对于铝的控制有着很明显的自信。虽然中国的铝土矿储量占全球总量并不高，但这些资源都集中在能源丰富的地区，水电成本大大降低了。更重要的是，中国拥有全球最完整的铝产业链，上游的氧化铝产能占全球的 60%， 中游的电解铝产能占全球的 55%， 下游的铝加工产量占全球的 50%。 全球前15大铝企里，中国企业就占了7席。可以说，中国在铝产业链上有着强大的垂直整合能力和成本控制能力。而以铝代铜的呼声最先出现在空调行业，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个就是空调行业的用铜占比太大了。2024年中国空调行业消耗的铜量大概是256万吨，占国内家电行业铜消费总量的 77% 左右。而家电行业整体的铜消费大概占全国铜消费总量的 22.2%。 可想而知，空调行业用铜量的增长进一步加剧了中国铜资源对外依存度的压力。当然，对于厂商来说，除了要匹配国家的战略需要，选择铝代铜方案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那就是铜价飙涨导致生产成本越来越高。前面也说了，铜是家用空调的重要原材料，大概占成本的 20% 到 30%。 咱们举个例子，假设一台 1.5 匹的空调用铜量是6公斤，按照当前93000元每吨的铜价来计算，仅仅铜材料的成本就高达560元。而铝价只有22000元每吨，按照和铜等重量来换算，铝材的成本只有132元，还不到铜的1/4。这么算下来，一台 1.5 匹的空调全铜材质和铝代铜材质的成本就差了好几百元，未来这个差距甚至可能会更大。那么涨起来的这部分成本要不要转嫁到消费者身上呢？如果不转嫁，厂商卖一台就可能亏一台；如果转嫁，消费者又是否愿意接受呢？
再加上中国的家电行业内卷得这么厉害，你要是卖铝带铜的空调，别人可能就会用全铜的来打价格战抢市场。所以这次几乎所有巨头都联合发声明，意思就是要用上就一起用，别因为争夺市场份额就打口水战，最后把整个行业都卷成一锅粥。其实说实话，对于咱们消费者来说，空调用什么材料并不重要，大家最关心的是技术上有没有突破，能不能达到和全铜空调同等甚至更好的效果。毕竟空调的室外换热器工作环境很恶劣，长期暴露在风吹日晒雨淋的复杂环境中，同时还要受到高压制冷机的冲击，以及反复的冷热快速切换。不管你用什么材料，保证空调的质量才是第一位的。根据报道来看，经过这些年的技术发展，铝材耐腐蚀性差、换热效率低的短板已经有了明显的突破。比如说，有的企业用稀土铝合金把铝材的腐蚀速率降低了 60%， 海尔的微通道铝换热器换热效率提升了 30%。 换句话说，在导电、导热和耐腐蚀性上，铝肯定还是比不上铜，但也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不堪。当然，消费应该是一种不可干涉的权利，是完全自由的。咱们想买全铜的就买全铜的，想买铝带铜的就买铝带铜的。普通人也不用去考虑什么国家战略需求，用铝也行，用铜也行。用铜的肯定品质更好，但价格相对也更贵。用铝的品质虽然比不过铜，但价格更低。国家层面也应该让消费者自己选择，而不是一刀切强制要求用铝。对于商家来说，是什么材料就是什么材料，不能把铜包铝的产品当成全铜的价格来忽悠大众，也不要硬说铝比铜好，拿国家战略当借口来收割智商税。咱们消费者也要有辨别能力，尽量买品牌产品，别一边想要白菜价的空调，一边又要求它是黄金配置，这根本不现实。而对于投资者来说，需要注意到的是，急需进行铝带铜转变的可不只有家用空调行业，而是涉及到几乎所有重要的新兴产业和基建领域。铜价暴涨，只要是和铜材料相关的产业都会受到影响。行业预测，到2030年，在电力、汽车、家电这三大领域，铝对铜的替代率将达到 25% 到 30%。 所以随着铜价不断上涨，铝价也会跟着上涨。这就类似当年俄乌战争爆发后，欧洲因为没了俄罗斯的天然气，陷入能源危机，不得不重启燃煤发电厂。天然气涨价最终也拉动着煤炭价格上涨。如今的铜就像当年的天然气，铝则是当年的煤炭。而且还有一点颇为相似，铝和煤炭一样，都是被国家严格管控供给的，国内企业很难新增电解铝产能。一旦市场对铝的需求出现超预期增长，铝价在短期内就很可能出现一波明显的上涨。